圈啊，你挪啥圈？圈吧。大家好，我叫锤儿。锤锤，站远点，锤锤，站远点，站远点啊！冬至的饺子吃不惯啊，今儿还是饺子，今儿来做的酸汤饺子。吃了饺子，喝了汤，可带劲。废话不多说，对吧？这乐汉，乐汉来了啊！乐汉真是衣裳非常宽啊！来，你我脸。大家好，我是翔。呀、yeah? ，今儿都是酸汤饺子。啊、嗯，我就爱酸爱酸饺子。你俩面皮超不碍事。也剩了点些，包了又包了点饺子。来，你今儿自己包了。啊。哎。老大。不大不大。人家可以包饺子呀，他啥不会弄呀？跟人家说。人家到晚了，你展示一下，就是罗罗嘛啊。我搁点猪头肉，一点瓶酒，咱弄一下。啊，就我你罗罗，我给你翻着，我也去，去，炒我一顿去。饺子都是饺子，也这馅儿没吃完。妈妈，这都给上包包。嗯，我得下着料了。走吧，张同志。吃了喽，我再下不了。你今儿都吃酸汤了，你咋不吃酸汤啊？我没有啊，我也没喝奶，我整点菠菜。弄点菠菜。啊。弄点盐水，弄点醋。弄点盐水，就是啥？就是。你看，我没喝菠菜，奶的盐水。那好点盐水弄点。好点盐水弄点酸酸汤是吧？嗯。整点那个，我这该不弄你，你越过去他越不滚，你也可淘气啊是吧？嗯。你管咋弄？我给你哪样呀？你哪样？我这样装饭惯了，这真就完了。哈哈哈哈哈！真大，你这工作服是搁哪弄的？这工作服？嗯。你洗的垃圾桶捡的，就是弄垃圾的呀，知道吧？不是当缝纫机弄的。不是，这都搁哪弄？垃圾是上来捡的，你知道吧？这是摄影师的主场，来吧。啊，这汤喝着真带劲。嗯，这一碗虾米更好了。嗯，配上这颜色，吃着真美。来吧，香。一口饺子，一口汤。啥玩意儿？一口饺子，一口汤。酸汤水喝太美的是吧？你自己喝酸汤了？啊。中。多干多好上。嗯，可好。成天夸你的菜能不好？你烤的菜可真是不赖事啊！嗯，这菜那菜，哎呀，还没中了没？没的，浇点醋。哎，点醋啊！装。咱工作嘛，都工作了，吃着都不懂啊。吃着光毛肚。你毛肚没法弄啥？你喝上，马上。什么那白汤是你的白汤？啊啊！你的白汤在哪样？那你不我来洗的，都是那玩意儿，你不知道白汤，你不多少年呢？就说你嫂子说扔了吧，我也不舍得扔啊。老了吧，你这当炉子铺吧，是不是？咦，那白汤是不是？我得感觉它个颜色不正啊。不正，你们想想那早夏天了，都尿尿抓抓，就让你看看，你还不赖。你然后你扔了不是可惜了吗？我不舍得扔，还能是。嗯。然后铺到底下暖和和的，是吧？嗯。喝稀的挺，不是，毛肚要喝泻的挺，泻的挺，嗯，啊，一喝了挺过了，不毛了，泻的挺，啊，那也老汁的是吧？嗯，咦，那都中了，我也不放，成天也不放毛肚，洗洗眼睛，这眼睛是有点混浊，我再洗一会儿嘛，你不再洗一会儿，拿回来给地锅里洗，给你看洗的。开始你的酸汤啊！啊，酸汤啊！先弄啥？啊，现在就是那个吧，盐水吧。韭菜的准备。盐水、酸汤、盐盐那个，饺子、葱花。葱花来。哎，葱花，哎，葱花来。啊，葱花。洗了没？你洗掉了，赶紧喊来，赶紧。好，切葱。啊，葱，这葱啊。啊，对。你给人家讲过打醋啊，哦，盐碎葱切碎，啊碎的，好，葱花盐碎啊，放在葱花盐碎放碗里啊，放碗里，再搁里边，等着盐，沾点盐，啊，
张德燕，这是个。好，燕。燕。好。来倒点醋。醋，看门先剪照片，你照照啊，对啊对对，醋啊醋。妥了吧？嗯，你自己吃了，你妥了妥吧。差不多了哈。嗯。这那个咋整的？这整的吧。这是啥？这是南点料，整的咱也好吃啊，是不是？南点料。啊，南点料，这酸汤的。小木油。葱花，盐水。那个小抹油，醋抹还有醋，小抹盐，还有那奶料，整好，好，准备开始吧。开始说，中了。啊，师傅，这你站侧边给你盛来。啊，给我盛吧，来吧。打点水，打点水，先把黄的不，多打点水喝。这弄点水吧，先盛了。你不要先盛了。好，中了吧？中吧，咱做烂歌，咱做烂歌，烂歌你听听，咱要学学，中了，中，啊不要，你这也是酸汤吗？啊，我上了四年级了，俺们那就在上头，老家啊，妈在吃，这不趁菠菜吗？嗯，这不趁菠菜，不趁了，我这不趁了，想长着来，还没你把俺那利落呢，脚趾。说句话。Hello。今热天没来，没风没黄。真热呀。就是热。我也不能行，我又是吃完饭，今天上弄得黏不唧唧的。可是啊，嗯，你麻是麻吧，就穿冷衣裳。不拉不拉，等热了再麻吧。你不拉不拉，你一不拉两不拉，大风小风都不怕，都脱了。是不是？就是，你自个儿麻了，一不拉都脱了，没事去吧。我看我过来走的时候出汗，我都插着走了。我这汗啊。嗯，不中老二是。嗯，可快点去出去。啊。你都。地都浇了了没？嗯，浇了，生完了。不是快该下雪了。你看这天多好，那边多少有雪。咱这浇都中啊，有那浇不中的也得靠天吃饭。什么亲戚？我的奶奶也要点亲戚。酸汤，馅还冻着。你那里可冻馅？你叫凉，你叫。哎，好。你这会儿还没看呢。这车是搁那叫来？在这叫。他说：“他说那车可没有啊，你坐那够吧？坐那去吧。”我去，他成两口都担着我，你坐那吧。他不坐，他老担小着孩。